饭的人生需要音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音乐一只标。最近抖音这位小妹唱《花桥流水》刷屏了，在抖音强大的传播下再次大火大热，万千男生的心被这位阿妹俘获了。她虽然不是很漂亮，但是娇羞的样子让人纷纷喜欢。更娇羞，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掉。铁打的阿妹，流水的阿哥，万千的男生与阿妹进行了合拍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掉。花瓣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掉。最火的合拍就属虎牙妹妹了，有人说可以颁发2018年度最佳抖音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掉。看那春光早，喧闹了枝头，花瓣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声飘飘过吊脚楼，吹起我的芦笙，妹妹唱一首。等到太阳落山，你就跟我走。爱上我，美好的时光过得飞快。你喜欢这首《花桥流水》吗？留言告诉彪妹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一首醉在我心头。